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蔡哥，欢迎来到我们全新的单元蔡哥杯的笑话大赛，耶、yeah! ！这一次呢，我邀请我三个朋友来蔡哥杯笑话大赛。顾名思义，对我这个笑话呢要有所理解。但是因为他们这三个人，我研判呢是跟我很好，但其实呢私底下都没有在看我的影片，所以我里面也会塞进去一些我以前影片的梗，打得很差的话就没办法拿到我们这个蔡哥杯笑话大赛的冠军。冬天的时候有圣诞节，有金钩杯，夏天的时候就要看我们节目蔡哥杯，好不好？比赛就要开始，现在。我非常的紧张，那我们现在呢就等我们朋友他们陆续上线了。好了，各位观众朋友，蔡哥杯的笑话大赛第一届正式开始。好的，现在呢，这个太黑了，算了。很开心哦，可以邀请到各位，相信大家呢都是为了这个荣誉而战。那等一下呢，我们会进行两道关卡，有谁可以帮我把衣服传过来？哦，关羽哦，谢谢。第一关，选手轮流说笑话，由其他两位参赛者进行评分，最高分的人优先选择道具圈。哎，你们这个路怎么称呼啊？哦，我们这个路姓关。哦，第二关，根据蔡哥出的十道题目进行答题，积分最高的人即可称为第一届蔡哥杯笑话冠军。喉咙很干，要加水。好。那我们现在有请我们第一位选手啊，先不要露脸哦，不然会被发现你是谁。请说出你的笑话。我有点紧张，毕竟我不是讲笑话出身的。你不要紧张，先把脖子洗一洗。好，那我就开始说了。好尴尬，好尴尬，不是真的很尴尬，我觉得我的很烂。来来来，不要紧张。好，再给我想问一下，蚂蚁的以后的最好的朋友是谁？以后最好的朋友，我不知道。是海狮，为什么？因为以后海狮朋友，海狮你最懂我。OK， 哦、oh, ，OK 吧 ，OK。好了，那我们请我们的第二位选手跟第三位选手呢，这个一到五颗星，麻烦在聊天室呢给这个第一位选手他的分数一到五颗星。3+2就对了。好的，好的，好的。因为我们现在做是一个没有看到脸的状态，其实哦，这个分数是非常的正确啊，所以我们第一位选手呢表现呢算是很烂的。好的，轮到我们第二位选手来。哎，蔡哥，我现在很紧张。不要紧张。哎，怎么办？我的也很烂哎。好，那我要讲哦，蔡哥，那我问你一个问题，就是皮卡丘呢踏出左脚的时候叫什么？皮卡丘，我不知道哎，还是皮卡丘啊？不知道，不知道哦。不知道。皮卡丘呢踏出左脚的是皮卡乒，踏出右脚是皮卡乓。所以如果皮卡丘跑步的话叫什么？乒乓乒乓。乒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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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哦，不错哦，其实不错哦。好的，那我们第一位选手跟第三位选手，麻烦给他一个分数哦。哎，第一个选手只有给我2分。哦，第三位选手其实都还蛮保守的哦，都给3分。来，轮到我们第三位选手说出你的笑话。嗨嗨嗨，那我要讲我的。好，来，就有一位5岁小男孩，他在搭电梯。然后电梯里面就有一位年轻的小姐姐，然后牵着她的狗，然后小男孩就说：“阿姨，我可以摸一下你的狗狗吗？”然后那个小姐姐就说：“叫姐姐。”然后小男孩就停顿了一下，他就说：“阿姨，我可以摸一下这个姐姐吗？”我笑完了。来，请我们第二位选手给分。好，第二位选手刚刚在听笑话的时候，很显然不是太认真哦。由于前两位选手跟首播聊天室的大家一样，都在猜3号选手是谁，在敲打我窗，棒棒棒，没听清楚笑话啦，是谁在撩动琴弦？哦，所以第三位选手只好再讲一遍，集中。好好的，这第二位选手，因为你们听2次，你们分数要给正确的呢。都给人家2，因为他们刚刚呢明显的都没有专心在听人家的讲话，所以呢我这边呢会再帮你再额外再加各加1分。那我们第三位选手是6分，然后第一位选手呢是5分。那我们总共有3个求救方式呢，我们让我们的第三位选手先选。好的，那我们现在呢全部人都可以打开视讯了。蔡宏，你还给他加分啊？你们听人家2次笑话，不公平吧？哎，
好，那我们请一二三位选手自我介绍一下。好，我是第一位选手，我是安安边缘子的阿宪，羽球队的阿元。嗨，我是刘轩。刘轩平常是做什么的？我在 Twitch 开实况。前两位选手认识吗？刘轩，我知道你，你知道为什么我认识你吗？因为蔡哥晚上都在看你的直播。我要讲，举手，举手。好，请说，请说。我也知道刘轩，刘轩你知道为什么吗？什么？因为蔡哥跟你聊完天之后，都会跟我们更新状况。好，不要吵闹，不要吵闹，不要吵闹。我是主办单位哦。刚刚前两位选手呢，大概有讲90%是错误的讯息哦，请大家不要相信。现在你们三个准备的怎么样？好了。那阿远呢？平常是个幽默的人吗？我觉得我算蛮幽默的吧，但是我觉得我没有很会讲笑话，所以刚才的对我来说就是很大的困难。你这一次就是找我拍这个影片之前，我就把你的影片就是看过一轮，然后我就发现，哇靠，你真的超强的，你真的很会讲，因为我根本讲不出来你那个感觉。好，我等一下再发500给你哦。那刘轩呢？平常对笑话的涉猎高吗？不高啊，可是我笑点很低耶，笑点，所以我什么都觉得蛮好笑的。蔡哥有机会了。哇，那这样子刘轩，你觉得蔡哥好笑吗？我们不是在搞笑的。哦、OK， 好啦，等一下那个阿元，我再发1000给你哦。好啦，不要搞笑了哦，来了来了，你是想怎样？笑话我全部懂。默契零分，好，再一次哦，再一次哦。你是想怎样？笑话我最强，还是零分？为什么？第一题来，新垣结衣跑步跑一个小时，结果我们看影片一分钟就看完了，猜一个成语。太难了吧？跑步跑一个小时，三个成语，好难哦，真的很难。提示，四个字的废话成语，不是成语。有两个字呢是跟新垣结衣有关系，有两个字呢是跟那个手机的那个功能有关。荧幕录影，荧幕录影是成语哦。你是白痴哦。好了，等一下、哦。这题是你自己出的，还是就是网络上可以找到啊？这网络上找不到、欸，我都是原创的。好难哦，那没希望。好啦，其中一个功能的两个字是这个成语的其中两个字，结衣满东跑，不是吗？我只能说有人蛮靠近的。嗯，好啦好啦，那我公布答案哦、喔。嗯，好。结衣缩食，这哦，好。好的，没有人知道这个答案哦、喔。好的，好啊，没关系，没关系，没关系。我们赶快跳过这一题，来下一题。请问什么状况下的铁会是最长的？A. 加热的 ，B. 空心的 ，C. 少女心的 ，D. 实心的。最长的。这一题很简单哦、喔，我选 C， 因为蔡哥有少女心。好，超烂。我也选 C， 因为我觉得少女心是这个选项里面最特别的。最特别的 C， 你也是选 C， 因为他看起来最不正常。好，对啊，那我就公布答案了。猪啊、哦，因为铁石心肠啊，石心的铁比较长哦，铁石心肠。好，有些你有抓到他的那个吗？他的那个点，他都是用那种鞋子。有，我懂了。这一题算简单的呢，两题落空了哦，我们继续往下走。这有惩罚吗？这没有惩罚。可是如果到最后三个人都实体没答对的话，我会跟你们三个绝交。来，请问哪个数字最可爱？我提示一下哦，有一个很浪漫、很浪漫的成语，跟这个数字是有关系。很浪漫的成语，就类似海枯石烂的那一种成语。怎么办？很难哎。有时候两个人哦，他一男一女哦，他们会对对方呢许下一些承诺。最可爱。好啦，我直接讲最萌的啦。那我有答案 ，A， 我猜 A。刘轩，你有答案吗？我没有答案哎。夏天的时候，大家都会去哪边玩？海边、海枯石烂，还有什么？海阔天空，海阔天空还有什么？海承诺。那我选 B。你要选 B， 所以阿宪选 A， 阿元选猪，然后刘轩选 B， 阿结果答案是 C， 还是三盟？好。我的天、欸！其实我们都是在演，大家看观众看得出来。其实你都知道答案对不对？我只知道乱猜看看而已。刘轩，你不能说不知道，说不知道我们真的没读书哎、欸。
哇，接下来这题就是最难的了啊！请问什么水果咚的一声掉进水里的感觉好好 ？A 苹果 ，B 柠檬 ，C 芒果 ，D 火龙果。答案很硬要吗？很硬要，非常硬要。好无助，这餐厅最喜欢吃水果也可以啦，真的。A 啦。哎呦，我猜 C。你猜 C？ C C。立宪为什么选 C？ 因为我家外面有芒果树。很好，很直觉。来，阿元。因为蔡哥很常讲芒果的好话。很赞。刘轩呢？苹果，感觉苹果比较有戏耶，比较好发挥。比较好发挥啊！你刚刚是有老人住到你的身体里面。对。好，来喽。因为今年屏东电影节的主题是屏东好好耶。Yeah 哦我赛到了，OK OK。苹果咚的一声呢，哇，感觉好好，屏东好好，好棒哦！啊，前几天我投稿了征件到7月31号的屏东电影节，结果我的手突然跟我讲话了，你知道他跟我说什么吗 ？A 你很帅 ，B 幽默大师 ，C 你瘦好多 ，D 60万。60万。为什么你想猜60万？因为奖金已经是60万，总奖金60万。欸、我选 B 幽默大师。哎、欸，我们这次比赛的主题，那刘轩对，可能是什么幽默大师 B？ 你选 B 幽默大师，因为你是这样认为我的吗？嘿、hey.。不要谈情说爱，选 B 也算对哦，没有开玩笑来啊！因为今年屏东电影节首奖60万哦，他那个手跟我讲60万。哇、wow, 哦，这是阿宪得分，好聪明哦！再来，坏坏的儿子不跟妈妈聊天，还随地吐痰。后来妈妈拿了菜刀往地板砍了几下，请问妈妈想干嘛 ？A. 警告儿子 ，B. 练刀法 ，C. 地板坏坏 ，D. 想跟儿子好好聊天。这一题你们应该慢慢有抓到节奏了吧？已经第六题了。哎、欸，那我先选好了，地板坏坏。你先选地板，为什么？因为我觉得坏坏的儿子就是这个形容词非常的奇怪，然后就是 A B C D 就只有那个 C 是有坏坏两个字。所以我要选 D。那我们刘轩呢 ？D 吧 ，D。怎么会这样？因为感觉会很硬要。那、那个阿宪呢？我选 A。那我要公布答案哦。答案是 D， 想跟儿子好好聊聊天，因为妈妈只是想要侃侃而谈。哇哇哇！原来是这样子哦、喔！完蛋了，刘轩越来越选择越来越跟蔡哥是一个方向哦、喔。真的，而且刘轩都懂蔡哥的梗，有戏哦、喔。我跟陶立轩都懂，他刚刚不懂啊，太奇怪了，他刚刚不懂、欸，没有啊，他懂，他懂，他会笑，对他懂。你没看我们两个人。然后刘轩都会笑，哎、本来就是一个节目，哎、因为节目就是会有。他们两个人是要过桥啊！哇哇哇！好，现在呢，我先提醒一下大家的分数哦。那个刘轩2分，阿宪1分，阿远是0分哦。阿远请加油啊！抢答题，猜成语，这个我来出题目喽。好。有一天，乌龟跟兔子在比赛跑步，结果兔子跑很快，到一半就休息了。乌龟最后呢，就慢慢就得到第一名了。这是龟兔赛跑的故事哦，这是一则寓所寓言。有一天，乌龟跟兔子在比赛跑步，兔子跑到一半就休息了，结果乌龟最后就赢了。猜一个成语。你后面是在唱歌吗？有，我后面在唱歌。我真的觉得这集很屌，蔡哥每一次讲完一个笑话，我们三个人都会认真在那边想说怎么回事，怎么回事？好，我再讲一次哦。有一天，乌龟跟兔子在比赛。我有想法了。你有想法了？畅所欲言。答对。哇，好长哦，陶立宪。你是怎么判断的？因为你有强调唱，我在唱什么？你在唱一个寓言故事啊。哎呦，兄弟不是当假的哦。目前呢，有两个人是冠军的状态哦。但是不要担心，后面呢会有一个题目是很大的。好，来，跟喜欢的女生接到吻的方法 ：A. 约她看电影 ；D. 约旅行 ；C. 射飞镖 ；D. 在家幻想。你讲了两次猪。哦 ，C. 射飞镖 ；D. 在家幻想。看喜欢的女生接吻。这个成语呢，它形容的意思就是说，你每次遇到一个事情的时候呢，你就把困难的啊、比较复杂的先躲开，先去讲那个简单的。避重就轻吗？啊，对对对对对对对。好，我想一下到底是哪一个。有些你讲出成语，你还不知道哪一个？我还不知道哪一个哎、欸，反正我只要有选出 A B C D 也有算分。我想到了，对，当然当然当然。我那时候是 C 啦，对 C， 我要选 C。对，没错，答案就是 C， 射飞镖。因为呢，你只要把那个飞镖移得很近哦，你就一定会射中，就给它亲下去这样子。大哥，我觉得你不能让他讲出来，就等于送我们两个分数啊。他没在怕，他现在冠军啊。好，不要紧张。这一题呢，目前的答案是连我都不知道的。请问我们四个人谁最容易
容易约了不出现，也是成语。这个不用管什么成语啦，直接猜一个了。那猜 C， 因为我们还不熟，我们不认识，所以我觉得先猜他好了。阿元呢？蔡哥，嗯，很好约。阿宪其实 Q 他都会出现救援。答案一定不是我，所以我也猜 C， 刘轩。这是怎么样？在搞排挤？没有搞排挤啊。刘轩不熟，哦，不熟，所以我就只能用三去法。那刘轩呢？我应该选我自己，因为我已经一个月没出门了。好的，那接下来呢？不知道大家身边有没有尺或是可以测量的工具哈？我刚好有哎，刚好有，对不对？帮我们量一下自己的一个单边的膝盖有多长？膝盖那个碗的部分吗？还是膝盖怎么量？膝盖怎么量？就是膝盖不是一个这样吗？对对对，没有尺怎么办？没有尺之徒，跟我一样没有尺，七公分。哦，你七公分，你膝盖七公分。陶先，你要怎么办？我没有，还是我这里帮你量。你好像只有一公分。啊，用那个 iPhone 可以量不是吗？ iPhone 测量器啊。我看一下，我看一下。测距离这个哈。哎，我突然发现，然后呢？它有一个夹，然后你要从你的膝盖的那个点到另外一个点，然后按。我量好了，蔡哥，等一下啊！为什么你们都会有尺啊？家里本来就会有吧。啊，好，我量量看。我还是觉得很荒唐。我看我们在这边量膝盖，还好我量完了。哎、欸，我好像也是七左右哎、欸。发现多少？大概九。我是十，所以答案是我是最容易约了不出现的。为什么？为什么？因为大逆不道。大膝盖很大的人，他不会到。哦，好，好厉害的脸。好，下一题，谢谢。这一题最后一题三分，基本上拿到最后一题，这个一定拿冠军了。为什么小明被一把剑刺到后还活着？这一题我们把它弯成海龟汤了，你们可以问我问题。可是我们到现在我们的那些技能都没用。算了，那个技能不用用了，还是可以用吧。打给一个人，搞不好那个人知道啊。应该没有人会知道。反正我可以用这个功能，对不对？可以，可以，你用。你打给喂喂，你打给我干嘛？他跟我问你一个问题，为什么小明被一把剑刺到，然后最后还可以活着？是不是他被刺到那个剑是一把假的剑？会不会是一把假的剑？我觉得他那个题目可能就是说，屏东电影节他们可能有一些投稿到几号啊？我手机没电了，手机没电了。快哥，你刚刚讲说他可能是一把假的剑，然后跟截止日期有关。哎、欸，对对对，你归纳的很好。那这个电影节他是投稿嘛，大家投自己的影片过去嘛。嗯，所以呢，所以来来动脑，投稿交剑，什么什么？你说什么？第二位选手说什么？交剑是，但是那样子不好谐音，不是那个字。真剑。对，所以怎么样？怎么样？真剑到七月三十一，所以呢？因为小明他在最后一天把他的剑交出去了，所以他最后压线，然后被刺到一点点，所以他还活着没有死。不是，还是因为他交了影片，所以影片所以是隐形的剑是吗？欸、是吗？概念的，但不是。好了，我直接公布答案好了。不要。不要不要，好好好。还是说，因为真剑只到七月三十一号为止，所以他是在之后的，所以他没有刺到还活着。为什么？为什么吃到还活着？为什么？因为他在之后才交，不是交的问题，不是他根本就没交。交的问题已经不用理他了，我们已经谐音完成了。真剑假剑，真剑假剑，已经谐音完成了。小明发现自己的档案送出去之后，他没有附件。哎、欸，其实你们两个答案都还不错，我显得我的答案很烂。完蛋了，你等一下讲出来就会被骂，我一定会被你们骂死。还是就是这个要双证件之类的，所以他被刺到没有死。No no no， 我觉得我要公布我答案，因为我答案烂烂的，你们应该也猜不到了。好，因为小明是八月一号被刺到的，所以没事，因为真剑到七月三十一号为止。那个真的剑，不是？那我刚才不是有讲对吗？对，我说因为真剑只到七月三十一号为止，所以他在之后啊，所以没事。对对对对对，哎、欸，你刚刚有讲对哦。对啊。哇！我想说为什么那么奇怪？这主持人很瞎呢、欸。我看看，没有听清楚啦。哎呦，冠军有得到什么东西吗？没有，就可以得到我们蔡哥杯笑话大赛的头衔。只有这样子？对啊，没有什么出去约会一次之类的吗？对对对对对。这个疫情关系很难出去约会啊，改天啊，改天，改天，改天，先让他。发表他的 冠军感言，先让他发表他的冠军感言。我要发表冠军感言是不是？对对对，你冠军了，你冠军了。我要感谢我的妈妈，就是让我讲出这个笑话，生我出来这样子吗？对啊，你可以分享，而且你刚刚十题里面也算答对蛮多题。可是我都赛道的、欸。对。
对啊，非常恭喜你哦，这个荣获我们第一届蔡哥杯笑话大赛的冠军。好，谢谢，恭喜，恭喜！会有什么奖杯之类的吗？好，我们之后呢会在会试一个图卡的奖杯给你。我们第一位、第二位、阿宪跟阿元今天参赛呢有什么心得？我觉得今天我们两个真的就是绿叶，因为他单独找刘轩会怪怪的，所以我们两个就来陪他一起玩。比赛本来就是要多人才是比赛，你只有一个人是什么比赛？他只是参。你是不是觉得我们很好约？是因为你们平常都说有在看我的影片，所以我觉得说我出现我影片的题目，你们可能会懂。结果没想到居然是刘轩最懂。他说他是靠赛，他说他是靠赛的啦。太好，所以。其实蔡轩 CP 林轩才是真的烟雾弹啊！其实没有这件事情啊、哦，没有这件事情。但很感谢今天大家来参加啊、哦，大家其实表现的都是差强人意哦，差强。最后呢，希望大家一起来报名屏东电影节哦。屏东电影节的征件到7月31号，主题是屏东好好，有兴趣的就一起来参加。好的，谢谢今天的来宾，然后有兴趣的要订阅一下安安边缘子，然后阿元，然后还有刘轩。我们希望我们这个比赛呢之后呢继续办下去。好，好的，好，我们下一届再见，拜拜，好，拜拜。这个你知道吗？你之前是找了一个三个国文不好的人来参加你这个征件，在修图。没有啦，好的，谢谢今天的来宾，订阅一下安安边缘子，然后阿元，然后还有林轩，不是刘轩，刘轩，再次再次，最后来到第二次，你不要紧张，你不要紧张，我们都自己人，好，这次很感谢呢，安安边缘子的阿宪，还有阿元，然后还有刘轩，他们来参加我们这次的比赛。